第20课连词 Jacik 常用连接词：一、表并列倘、和；二、表强调倘、当然；三、表前后내、体内之后；四、表因果长、且长、因为、所以；五、表对比哪样내、因哪样因내、虽然但是；六、表目的被窃图为了；七、表进程빠마세、빠마체、不仅而且；八、表假设 KC、那如果的话。